今天我要来拍一个史上最烧钱、最大胆的企划，那就是用 IG 投票来决定我出国的目的地。到底为什么会想这个企划？我现在真的非常的紧张。现在是1月14日的1:37，我现在就来发限动问大家，然后我明天就直接订机票走人。非常的刺激，这一次的选项都是我没有去过的国家，然后我第一个选项来个芬兰，那第二个的话想去纽西兰，我们都来个安结尾的纽西兰，越南也是安，我没去过越南。好了，那现在是1:43，直接发布。好紧张哦！那大家一定要追踪我的 IG， 因为我接下来每一站都会继续问大家。我完全没有订饭店，还没有订任何的行程，就是因为要跟着大家投票走。Tomorrow， 因为我上飞机了，昨天结果出炉了，我现在要去芬兰，先到法兰克福，然后转机到芬兰。真的是每一个漂亮的景点都会有这个锁头。我们现在要立马去 Market Square， 它是一个市集哦，卖各个当地好吃的东西。但是它5点就关了，然后现在已经4点，所以我们现在要赶快冲过去 ，Go！ 我的鼻涕流出来了。My first time having bear meat. It's good. It's really very good. It's good. It tastes like a little bit like beef jerky. Yes, it's how beef, but it's stronger. Very salty. Oh, it's salty. Yes. It tastes more like sea, ocean, yes, right? Yes.This one is honey, this truffles. Oh, it's honey truffle? Yes. Oh, that's so cool. Yes, really, it's so good. If you take some cheese, put on the drop on the cheese. Oh, you have to try it. It's so good. It's really so good. Now I give for you our customer's favorite. Wow. This one is black olives and black truffles. This one is very good with crackers. Thank you. This one is good with some...baked potatoes, this one is good with, if you put in fresh salad, for example. Good for everything. Yes, really, but it's also good. Yeah. White truffle is best of truffle. It's winter truffle. In summer you cannot buy it. Uh-huh. It's a very good taste. It's very strong taste. It's very strong smell. It's, but it's also different, yes? Yeah.熊肉，这真的是字面上的吃自己哦，熊肉哎，哦天哪！我刚走是一点点味道，我觉得还蛮好吃，没有腥味，但是我现在蛮紧张的。然后它这边还有做一个这个松果，真的很有圣诞节针叶林的感觉，感觉我在吃森林。OK， 好来吃，它吃起来很像牛肉干加鹅肝的味道。但它跟鹿肉不一样，它不会有腥味，不会有那种骚味，我觉得蛮好吃的。我今天吃熊肉哎、欸，
特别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这个松果很好吃哎，它吃起来是酸酸甜甜，就像在吃蓝莓的感觉。再来这一口要7.5欧除以2，我觉得超级贵的。然后底下是那种荷兰小松饼，然后 sour cream 配鱼子酱。来喽！哦，吃 sour cream 真的是很浓郁，但又不会太强劲，然后不会很咸，然后一抿就化，然后就淡淡的咸香海洋味。好想再吃哦，但这一口真的太贵了。再来是这个，这是小龙虾，来吃，像一个6欧，我觉得还蛮可以的。你看龙虾沙拉，很清爽，然后蛮酸的，然后它的肉质还不错，蛮 Q 的，好吃。超级无敌嫩，超，因为通常这种煮过的都很柴，在家里自己蒸的都不好吃。我以为它看起来是奶奶的，会很浓郁，但不是，它偏稀。然后但是石螺的味道很突出，很香。我觉得很清爽，很好喝哎。鲑鱼真的厉害，你看这么大一块，而且非常非常的嫩。芬兰赞赞赞，熏鲑鱼真的是我的挚爱。然后呢，这个是有再加一点pepper 的，不想要面包的话，其实可以直接单点这个，我觉得比较划算。他说这个是从挪威，不是芬兰，因为他说芬兰的是白鲑鱼，贵很多。然后我之后应该会想试试看，然后先来吃原本的。台湾的熏鲑鱼会把那种超级无敌咸，然后薄薄一片。这个就是非常浓郁的生鲑鱼片的感觉。好了，我们现在要来试白鲑鱼，因为刚刚的那个我真的觉得非常满意，所以我又跟他后面那一家买了白鲑鱼。他说这个白鲑鱼只有在芬兰有，我真的没有看过白色的耶。我这样介绍，后面的阿妈立马去买。好，它没有鲑鱼的油脂味那么浓厚。它存在着鲑鱼加生花汁，我觉得我形容的非常好。如果吃过的人就觉得就是这个味道，很淡淡的甜味。它相对来说比较贵，但我们刚刚这样一份是5欧，还是靠称重的。嗯，我觉得大家一定要试试看，因为很特别，我真的没有吃过这样的味道。它真的蛮像花汁的，对对，花汁味。好了，现在要来饭后甜点了，然后我们点了一个。只有芬兰有的叫做努纳贝里蛋糕，但这个名字就是一个芬兰的诗人为了要纪念他，因为他非常喜欢吃这一款蛋糕，是他妻子做给他的。对，他上面这里就是莓果的果酱，然后一层糖霜，然后蛋糕来咯。这一辈子都没有吃过这样口味的蛋糕。先说他吃起来的膏体就是像棒蛋糕，里面有一个 herb 的味道，醉的杏仁果。各位，我刚刚去查了，它里面是加了豆蔻，所以会有一种特殊的味道，一个香气。然后呢，它还有一点点凉凉的，可能每家做的不太一样，很特别。但我就是蛮推荐大家可以靠美食来对当地更有记忆一点。我们现在在图书馆，这个图书馆非常特别，它真的建筑非常漂亮之外呢，它竟然在一楼的地方有西洋棋，超级无敌神奇。很多人就在这边这样子 checkmate， 哈，你看到知道是乱玩。二楼还有缝纫机 game studio， 各种练团式什么都有，我真的觉得北欧的福利也太好了吧。